接一个手表的发条，手表手动上完弦它也不走，而且上弦的时候啊没手感，没有阻尼感，大概率呢是手表里面的发条断了。这个就是手表里面的发条盒，我们打开看一下发条是不是断掉了啊？取开这里，这个发条力气非常大，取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，不然会崩出去。一步一步来啊。慢慢取啊，这个力气很大，会割手的。我操，飞走了！这个发条是断了啊，断的那个地方飞走了吗？看一下。哦，它这里断了啊，就在这里。我们把这个取出来。本来发条是一体的，它断成2根啊。接下来给它接一下。接发条其实很简单啊，发条断了嘛，我们拿个胶带纸把断的粘住就好了，是不是啊？开玩笑的啊，只是把它先固定住。用修表的小台钻啊，在2个断的发条上面打个洞，又到我最擅长的打洞环节，把2个洞打穿就可以了。今天就偷偷拿着我媳妇儿缝衣服的绣花针啊，做一个铆接的材料，先把它烧红啊，烧红，穿到刚才打的2个洞里面啊，给它剪掉。拿起我的小锤锤啊，大锤50，小锤80，有好几十到账啊。再用寸子加固一下，铆接完差不多就是这样子的啊，应该凑合能用。刚才只是跟表友分享一下怎么样简单的接发条，并不是这只帝舵表的发条啊。大部分手表的发条啊并不贵，能换新的肯定直接换新的，新的肯定比修复的好用，是不是？除非说有一些表啊找不到配件，或者说发条确实比较贵啊，动用这些小手艺啊给它修复修复就能用了。好了，我是金表江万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